穿这身帅不帅气？大家好，我是小何，刚到地里，现在在挖红薯，老妈在割那个红薯叶喂猪用的啊。因为我见今天的天气也不是很冷，就穿了个裙子，懒得换了。看一下有没有红薯。阿妈给番薯抬条不抬条啊？你要挖冬瓜哎？你看有没挖冬瓜哎？你看有挖它阿没挖啊？我就用日本香的本都就没烂了。没烂的你，我嘛反正没机会要把房子装自己没烧的，不过现在你烂了。戆呀，那么讲戆呀，你讲。我自己了，发芽了。先把红薯丢在一旁。感觉也没有多大，都不放水，哪里大了？阿妈，你把两个月亮还种番薯吗？呀，有种菜呀，番薯菜还可以种点嘛。哦，种菜嘞。阿妈，那有菜秧没可以把它种呀？种麻菜啊？种麻种油菜啊？种麻啊？麻菜又麻菜。种一排长长的油菜呀，有些。对呀。阿妈，你番薯条条的臭虫耶！今年又长个臭虫耶。都喂给我了。今年一杀狗狗虫了，我也是啊，虫杀虫也知道。妈，你本来准备在拖嘞？不买拖的，但是用自家水给浸起来哟，又浸到起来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这是我家种的红薯，太小了，没放水，捡了就会吸差不多，再挖一下，估计挖完这里都没有半袋，太小了。有点烟熏熏的，就是旁边那他们烧那个草。看到有红薯，你家是来挖红薯，我是来挖地的。嗯，现在把这些泥给拆碎。挖累了，先。把小妹挖一下，还有一大半就挖完了。加油，看好你。好迷你的红薯。哎呀，你看着点了，红薯都被你挖烂了哟。
那个挺那个还可以，往两边旁边挖，谁往中间挖的？往中间挖都被你挖烂了，锄头都要掉了。是该上台个种啥子了吗？对啊，上台。这里打把干啥啊？锄头要掉了，去弄紧一点，敲紧一点。太烟了，还有一点点就挖完了，红薯没有多少啊，都是小小的，适合喂鸡。这里就回家，估计这里也是没有红薯的，就等于像挖地一样。看到有红薯，太小了。然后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挖完这里回家做饭吃了，又一天了哇。现在回家了哦，给他拿两个蛇皮带过来。